2004-1月5日发行甲申年特种邮票一套一枚，发行量5200万套，市场价2元，上涨了150%。2004-2月14日发行桃花坞木板年画特种邮票一套四枚，发行量1150万套，市场价2.3元，下跌了48%。2004-2月14日发行桃花坞木板年画特种邮票小权章一枚，发行量1050万套，市场价3.4元，下跌了43%。2004-3月4日发行邓颖超同志诞生100周年纪念邮票一套二枚，发行量1040万套，市场价1.5元，下跌了6%。2004-12月3月1日发行中国新加坡合作苏州工业园区成立10周年纪念邮票一套一枚，发行量1000万套，市场价1.2元，上涨了50%。2004-4月3月10日发行中国红十字会成立100周年纪念邮票一套一枚，发行量1100万套，市场价1.2元，上涨了50%。2004-5月4月2日发行成语典故一特种邮票一套四枚，发行量1060万套，市场价2元，下跌了38%。2004-6月4月13日发行孔雀特种邮票一套二枚，发行量980万套，市场价1.4元，下跌了13%。2004-6月4月13日发行孔雀特种邮票小型章一枚，发行量930万套，市场价3.3元，下跌了45%。2004-7月4月24日发行南溪江特种邮票一套四枚，发行量940万套，市场价2.3元，下跌了45%。2004-8月5月1日发行丹霞山特种邮票一套四枚，发行量1000万套，市场价2.3元，下跌了45%。2004-9月5月4日发行中国经济技术开发区20周年纪念邮票一套一枚，发行量1050万套，市场价0.5元，下跌了38%。2004-10月5月15日发行侨乡新贸特种邮票一套四枚，发行量980万套，市场价2.1元，下跌了34%。2004-11月6月1日发行司马光砸缸特种邮票一套三枚，发行量1100万套，市场价2.1元，下跌了42%。2004-13月6月25日发行皖南古村落西地红村特种邮票一套四枚，发行量980万套，市场价3.2元，持平0%。2004-14月7月17日发行民间传说柳毅传书特种邮票一套四枚，发行量1020万套，市场价3元，下跌了32%。2004-15月7月30日发行神话八仙过海小型章一套一枚，发行量930万套，市场价5元，下跌了17%。2004-16月8月13日发行奥运会从雅典到北京纪念邮票一套二枚，与希腊联合发行，发行量1250万套，市场价1.4元，下跌了13%。2004-17月8月22日发行邓小平同志诞生100周年纪念邮票一套二枚，发行量1110万套，市场价4元，上涨了150%。2004-17月8月22日发行邓小平同志诞生100周年纪念邮票小型章一枚，发行量980万套，市场价5元，下跌了17%。2004-19月8月23日发行华南虎特种邮票一套二枚，发行量1000万套，市场价2元，下跌了29%。2004-20月9月15日发行人民代表大会成立50周年纪念邮票一套二枚，发行量990万套，市场价2元，上涨了25%。2004-21月9月17日发行积血石印特种邮票一套二枚，
发行量1020万套，市场价3元，上涨了7%，2004到18。9月19日发行绿绒蒿特种邮票1套4枚，发行量980万套，市场价2.4元，下跌了45%。2004到22，9月22日发行漆器与陶器特种邮票1套2枚，与罗马尼亚联合发行，发行量1000万套，市场价1.2元，下跌了25%。2004到23，9月30日发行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旗国徽特种邮票1套2枚，发行量990万套，市场价7元，上涨了338%。2004到24，10月1日发行祖国边陲风光特种邮票1套12枚，发行量1100万套，市场价6元，下跌了38%。2004比24，10月1日发行祖国边陲风光特种邮票小权章1枚，发行量980万套，市场价6.5元，下跌了32%。2004到25，10月8日发行城市建筑特种邮票1套2枚，与西班牙联合发行，发行量1000万套，市场价1.4元，下跌了13%。2004到26，10月18日发行清明上河图特种邮票1套9枚，发行量1020万套，市场价18元，上涨了114%。2004到27，11月6日发行中国明廷特种邮票1套4枚，发行量1020万套，市场价2.5元，下跌了22%。2004到28，12月5日发行中国古代书法隶书特种邮票1套4枚，发行量1020万套，市场价6元，上涨了88%。